会涨价吗？涨价应该是不会吧，我们不会涨价吧？可以涨一下，涨价一千块吗？一样还是看剧吧，这问列姐。我最近要存钱买车，我们涨多少？十万啊？对耶。今天的十万块奖金要全都投资在车上面吗？没有啦，五万应该还是会捐给流浪动物的那个，另外五万就让我存钱。然后我觉得今天能够得到这个奖，不管是对我或者是对整个团队，都是非常非常大的肯定。好像就是有个人给按个赞那种感觉。想问一个妈妈，还有那个李烈老师说什么话？我其实听说他刚刚在台下好像已经哭了，我都裂解。妈妈，妈妈，等一下会打电话给他。那男友呢？什么？会跟男友分享喜悦吗？对，我会跟身边的朋友分享这件事情。刚才在台上说，是谢谢大家在你最开心的时候就是很高兴。其实我之前有曾经打过一篇角色日记，就是我觉得有一阵子不管是被舆论或者是被不理解，好像大家一直说你是一个很糟的人，然后你听久了你就会觉得对，我好像就是一个这么糟的人这样。然后在那个时候遇到了他们，然后是他们告诉我说我可以，是他们告诉我说就是你这样，然后我才会带着有一点自我怀疑，但是却好像有人在背后支撑着你的力量开完反响。那这次第一次入围就拿下以后，有没有觉得扬眉吐气的感觉？扬眉吐气，扬眉吐气，觉得很爽啊！但是好像有扬眉吐气吧。他会再尝试恐怖片吗？我觉得会耶，我觉得可能越练胆子会越大。我以前是不敢睡觉关灯的，对，就我以前都需要开灯睡觉，但我现在可以关灯睡觉。你刚刚得奖，我觉得在哭哎。我要讲这个，因为其实我刚刚第一次破口的时候，我出去尿尿，然后被关在外面，然后我就觉得有点阿杂的时候，我就看到雪凤姐从远方走过来，我说雪凤姐你也被关在外面，她说对呀，烦嘞什么什么的，然后我们就一直在聊天，然后我们就聊了很多关于电影，然后关于热忱什么的，然后我其实非常非常开心是她，其实。这样讲好像有点恶心，但我觉得这个奖我也想要写给他。你们一定要帮我写哦，因为我刚刚好像忘记讲了，这个奖也要写给他。因为他在跟我聊天的过程中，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温暖的长辈。其实我一开始有一点怕他，但是那就是这几次见到他下来，我觉得他一直都让我觉得非常非常的，好像自己就是有在被支持的感觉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恭喜。